的。哎，哎，啊，你怎么在烧那个金砖？你在晋升？我们等一下要办事情。哦，一般我们都知道晋升可能是用，比如说瓦超醉啊，或者用这样撒一撒。我们用这个胡子啊，画胡子。你说是这个的胡子？对 对，这个的胡子。可是这是空白的耶。对，空白的。对，是因为有重大事情的时候才会用吗？一般我们长辈烧香的时候也会，连来庙里面拜拜的时候。对对对对。好特别哦，所以这也算是我们妈祖的一个惯例了，对，一个。一个特色。所以马哥，你说待会我们庙里面要办事，等一下要供鸡，供鸡，对，是用这个轿子这样吗？对对对，用这个鸡轿，鸡轿，哎，这叫鸡轿，这是四人抬的，四个人抬啊？那它的形式也是用这边写字吗？对，没错，用这边写字。好，所以等一下就要开始办事了吗？是。好，好，那等一下来看看到底是怎么样来办理。为什么人也在帮人家加持？对，就加持。那现在为什么又要脱衣服？对，因为现在陈爷的部分哦，一直到现在为止眼睛早期比较给他加持，他有时候他看他的读到的状况，对，他读到状况的话，对，他有的时候，譬如说他可能只是帮你晋升，哦，有时候给你开给然后，那像现在这个状况就是他可能需要帮他做。不是转运，然后做任何事情不知道，就他身上就是画所谓的血符，好，那现在当然血符现在不是真的用血，是用朱砂来取代它。所以开这个符，其实我看到的是我们第三位大哥，他执笔，然后叫压在上面这样子写。其实是陈爷在写的，陈将军自己在写的。而且我有发现到，像整个工地的过程中，我们跟陈爷，我看到像我们指示人员在跟他对谈的时候，其实就像我们朋友聊天一样。因为对我们想想，现在陈爷，我们是陈将军，可是我们的办事，我们就有时候会把他当成就长辈了。所以除了说在心灵上的依靠以外，对，那你们跟他的这种亲密的感觉，对，就会现在越来越亲了。陈爷爷并不是非常守旧派的，陈爷爷可是很创新的，很飞旋的，我跟你讲，很飞旋的。其实咱在台湾行过这么多庙。也知道说庙里办事情是一个很肃穷的长明文化，但看到在龙山寺在供祭的时候，那种感觉不只是人跟神明之间那种找寄托，还是要排解疑问而已，确实说是跟你家里的人一个时代在开讲，那个气氛就像你们在生活当中那种很自然的互动，那种亲近的感觉我电场哪看哪看哪看，不但无迄种延续的感觉，甚至我家己也开始融入内底。主持人阿伯，你有什么要跟陈爷讲的？还是你有什么宝物吗？陈爷爷你好，我是宝岛山的大主持人阿伯，我就是这一次来呀，我有画画，然后我想要给陈爷爷看。好，我放在这里吗？以身似箭的箭。哦，对，陈爷爷，我画的就是以身似箭的箭。然后其实这个是小张，他给你盖章。谢谢陈爷爷，但陈爷爷，我想要跟你说，就是这个呢，是我跟大宝在玩的游戏，就是大宝他先用绿色的这里画一笔，然后我就开始从他画的去发想，为什么我没有画陈爷爷的头呢？是因为我听说要画你之前，要先跟你说征得你的同意。所以可以画你。
我觉得公祭那天我真的是也是玩开了。他们说他们以前对神明是不敢直视的这种敬畏的程度，但是他们现场看到的并不是这个样子，是很像陈爷爷在跟大家一起玩乐，是一家人的感觉。那你要跟我们就是一样玩这个游戏吗？想要邀请你就是跟我一起可以共同创作，可以吗？那陈爷爷，你要我翻一页新的给你，还是新的页吗？新的页，翻页。新的页，好像没有了，好像没有了。好、哦。我手有点抖。好，别抖，别抖，别抖。这一页可以吗？嗯，朱砂可以，比朱砂笔，朱砂笔，朱砂笔。好了。谢谢陈爷爷。我把陈爷爷画的第一笔画接续着完成了，然后我觉得这是刚好是我这趟小旅行的一个小小的总结。它里面就是用了所有我这几天在这边看到的、听到的故事。然后比如说呢，我觉得陈爷爷的这一笔画就很像他们庙的建筑的那个屋檐，烽火三强的那个屋檐，另外也很像一艘船，所以就会让我想到他们当初是渡海来台的，所以我就画了这个东西，代表的海浪。然后这个绿色的部分，就是因为这座庙在群树环绕的风景里面，所以我画了一些绿色。然后再来就是这一个东西，它方方的，会让我想到他们的香火袋，因为不管是谁，就是他们身上都会有香火袋。然后我们有看到古板队，就是他们有拿一些大锣啊、小锣啊，还有这个把，这两个，这个是龟肉，就是马祖风味的点心，然后这个上面是龙摩尼，然后刚好这个图案是一个阿祖玛的形状，会让我想到这边的阿姨们，就是他们会自己动手去做这些点心。然后这圆圆的呢是布罗尼，就是我们自己去搓的布罗尼。布罗尼一直到这个圆圆的，它不是布罗尼，它是长老的轮椅的轮子，也是他年轻的时候每天来开庙门的那个单车的轮子。哦，然后还有这一个这一笔。我觉得它很像鳗鱼的形状，所以我就把它画成昂州魔这样。然后它上面身体有一些纹路，其实我藏了一个小小的 hashtag 在里面，因为我觉得陈爷爷他就是很 fashion， 他懂年轻人的语言，所以我觉得他一定知道 hashtag 是什么。这一次呢，我不想要用太多复杂的线条，就用最简单的线条，是因为我想要呈现出马祖人他个性就是这么的单纯，这么的简单。